披警力带着缉毒犬来到高雄大帝国舞厅进行大规模搜索。好，不好意思，帮忙配合一下。一进到包厢里，立刻引起一阵骚动，小姐们纷纷盘起双腿，要让缉毒犬仔细检查，不放过任何角落。一声令下，宝三总队缉毒犬针对员工置物柜到处闻来闻去，一发现毒品反应，立刻坐下，果然就帮警方在现场搜出大量毒品。K-Tamine 加上毒咖啡包全都无所遁形，这下恐怕想赖也赖不掉。高雄检警八号凌晨大动作展开搜索，直到早上八点多才结束。一共49人被带回警局，连清洁工和趴车小弟的手机都被查扣。穿着清凉的小姐，清一色小礼服，搭上外套，提着个人包包，脚踩高跟鞋，露出长腿，一步一步走上警备车。还有酒客和工作人员，统统被带走，要查个清楚。这场面之大，还有路过民众好奇拍下 ，po 上抖音。现场查获2名舞厅大班涉嫌贩卖第三级毒品 K-Tamine， 并在舞厅内包厢及服务员置物柜等处，共计查获 K-Tamine 18包。毒咖啡包109包等证物。高雄大帝国舞厅在2004年开幕，曾经是高雄最大规模的舞厅。外传幕后股东横跨黑白两道，因此很少传出酒客闹事。但这次被抓到员工涉毒，事情闹大，市府要重罚。高市府将依违反毒品危害防治条例，采最重处分。财主勒令歇业，老字号舞厅沾染毒品，重创商誉，赔了形象，遭到勒令停业，恐怕也会断了生路。镜新闻谢嘉玲、黄萱萱采访报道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